What's up, everybody？ 我是学恩 Sean， 我现在要回家的路上。那我是坐在这个副驾驶座，哈哈。那我今天呢，来跟大家介绍几首我觉得非常适合在开车的时候听的歌。推荐的第一首歌呢，叫做《Better》，是卡莉唱的，整个就是非常适合在开车的时候听。Nothing feels better than this. Nothing feels better. Nothing feels better than this. Nothing feels better. OK， 我觉得是时候来一首中文歌了。这首歌完全就是开车的时候听的，叫做《一路向北》。听前奏，前奏就很重要喽。有没有开车的声音？转身向北，侧脸还是很美，我用眼光去追，竟听见你的泪。棒棒棒，杰伦哥的歌我觉得也非常适合在车上听，推荐给大家。